今天听障观点要来到台北世界设计大展来逛逛，琳琅满目的展品里面有一项是特地针对听障朋友的设计哦，用智慧手机就可以帮您听到救护车接近或者是水烧开了的声音，用图示加上震动提醒听障者，让生活更便利。台北世界设计大展，不同设计领域的展品都可以一次尽收眼底，这其中有一项特别针对听障者的设计。在路上听不到有救护车接近，放心，你的智慧型手机会帮你听，变成图示，用震动告诉你。所以我们今天就是利用那种 APP 的程式，它可以接受那些声音，例如救护车的声音或者烧开水的声音，他们就会就是，我今天听到我听不到，但是我看 iPhone 我就知道，今天开水在叫，或是救护车在后面，我必须要小心。它就是基本上算是一个不另外一种新的那种接收器。还有要问路，也可以把路人的回答转换成文字。另外，急救呼叫也可以派上用场。急救或是突发状况需要喊叫求救，事先录下来，发生的时候可以使用，这样的研究还不错。听障朋友很满意这样的贴心设计，不过很可惜还没有问世。它里面牵扯到一些，例如说声音转文字的一些技术。那这些技术其实台湾是有的，可是那这些厂商也很愿意提供。可是他没有办法无偿提供给我们使用，所以他们必须要，例如说有一些经费上来做相对的补助。那目前我们其实缺乏的是一些把这个东西实现的一些费用。如果20-30万的经费到位，这套 iLesson 很快就可以免费提供下载。而另外一个帮助自闭症的沟通工具 iCan 则是已经免费上市。拉下图示，按播放键。把常用的单字用照片拍起来，凑成一个句子就可以发音，对听障者也有帮助。如果听障者有些文笔比较差，不太会表达的，可以自己把生活上的事物给拍下来，存档以后，生活上碰到了就可以直接选图使用，不用花时间写字。这些设计里看到对身障朋友的善意。设计大展到月底即将落幕，想要来看看的听障朋友，由于现场没有提供手语翻译员，可能要用笔谈来问工作人员，或是自己找朋友陪同。记者欧佩君、王新忠台北报道。旅美球员王建民回来了，还穿上了中华队的球衣，到斗六球场来练球，准备要参加11月1号开打的美国职棒全明星大赛。穿着中华队球衣，王建民回来了。这也是旅美球星王建民继2004年参加雅典奥运热身赛后，癸未7年再次穿上中华队球衣，准备要面对11月1号开打的美国职棒全明星台湾大赛。这是在披上中华队上嘛，就是很高兴嘛，能再有这个机会再穿上中华队的球衣啊，那也会尽自己的力量去场上比赛。今天是王建民向中华队报到后，首次来到斗六球场练球，但因为健仔自球季结束后已经休息一段时间。今天只做了热身操、跑步、传接球和手背练习，并没有进牛棚投球，但也吸引不少球迷前来加油。他在洋基的最后年的时候，本想去看他的，结果没有去，前那个花了那么多时间精力都没看到他。想到在台湾可以这么近距离看到他，我觉得太棒了。但是另一名旅美好手郭宏志，则是在美国出发返台前一天，接受球队防务员检查时，发现手肘不适。为了保险起见，郭宏志也决定放弃参加本次的比赛。当然是以他的身体健康为主啦，但没办法参加这中华队的这次的一个比赛，我们是感觉到比较可惜。但是今天昨天晚上王建民来报道，对我们中华队整体的战力啊是非常有帮助的。中华队教练团表示，未来5场比赛中尚未确定王建民会在哪场出赛，也会看健仔的投球调试状况再做决定。而健仔则说，会努力准备应战，想办法解决打者拉长投球局数，希望为中华队拿下好成绩。记者王文雄云林报道。台湾现在有越来越多新移民的后代，为了让他们除了融入台湾社会，也要对母国文化产生认同感，有一位国小老师利用暑假跟新住民学生回到了越南，去了解外籍妈妈的故乡，之后呢再转化成为教材，要让在台湾的这些新住民之子有机会能够认识母亲的原生文化。
妈妈回到越南故乡吃传统美食，见识不同的礼俗庆典，每样食物对谢家姐弟来说都觉得新鲜。和越南家人语言不通，就玩扑克牌增进感情，也能学学越南话。可以从一数到一百了，还有那些什么洗澡啊什么的，反正就是在那边我学到很多了。带着孩子回娘家，不只要拉近和海外家人的距离，也让在台湾出生的小孩能够有不同的收获。我这几个小孩子，他们去越南也好，去就是跟人家出去外面的活动也好，他们都变得比较自然，比较自在。他们不会像有的台湾小孩子很怕。跟着新住民学生回到越南的还有这一位新北市的国小老师，他以外来人的身份贴近越南妈妈的角度来了解和试着融入当地的文化，希望更能够体会到新移民到异乡的心情感受。越南孩子很近，真的都很近，不管男生女生都很近。我想可能是家里给妈妈的感觉，或者他是跟着妈妈的，所以感觉就是他们比较不那么被重视。目前全台湾国小和国中的新住民学生已经突破166,000多人，许多学校也开始面临到新住民学生的教学问题。为了让学生能接纳不同的文化融合，郑老师则将20天的越南生活体验编辑成教材，除了让新住民的孩子对母亲原生文化产生认同，也要让台湾学生能认识多元的异国风貌。记者殷磊琪，新北市报道。今天的手语新闻通来学学新住民的手语，提供您两种笔法。第一种是外国嫁过来，他们外国嫁过来，他们就是新住民。而第二种笔法是外国把她娶过来，这群女性，外国娶过来的女性们也是新住民。动动双手，搭起无声的桥梁。我是王小舒，今天我们要来学跟生活有关的手语。夫妻离婚后，孩子的监护权要给谁呢？手语的结构是离婚以后，孩子管权交给谁呢？监护权要先比出孩子，之后再比出管理监督的手语，最后再加上权力，这样就可以了。夫妻离婚后，孩子的监护权要给谁呢？